好的，欢迎回来。那哎，么这另外一盘四强对局就是范廷钰对党亦菲这两位世界冠军的对决啊。对，这个范廷钰九段也是，最近状态也是超级好。对，最近好像中国棋坛就范廷钰和李炫浩两位棋手状态超级好。我看见他们那个等级分那个变化啊，就有爱对，好者其实统计了，他们俩本月涨幅都是最高的，他那肯定是。本来就是很高的位置了，但他们的本来涨幅都是四五十分，小范还可以，本来是在第六，不是，就是也比较高，但可能李炫浩本来不是特别高，李炫浩本没来进前十吧？3月底是13位，对，13位，目前我觉得他肯定冲进前十了。不是前十的问题吧？我觉得前不六是也肯前定十，进了吧？大概对，第六名的样子，第六名第左右六啊，啊，就现在还没有截止不，嘛。他会不会啊？对，就下次公布时会不会？事实的话，他应该不会超过小范，但是没有超过小范，前面不是小小范范也第很好，四，小范现在进到第四还是第三了？那你范现廷在钰，不是现在那不我们的丁浩是什么情况？对，丁浩最他近现在掉到第几了？对，丁浩因为等会级不分会比失血比较严重，比较小范这种超过？有可能啊，他选拔赛是1胜8败9盘棋。这个，哎，就是不可思议啊，对，不可思议，对，确实，这个真的是，职业棋手也就这样，几家欢乐几家愁是的，是的，而且呗。这个水平，说实话，水平太接很接近近，都很了，接太近，接就近现在是很接近。从另一方面来说，输几盘棋也正常。但是呢，像丁浩这样的棋手，也正当年的棋手，比如选拔赛这样1胜8败，这个不太可正能常，我也觉得是。可能也跟他这个赛制有关，因为他是一小时的，丁浩可能不是很擅长下一小时的棋。是啊，这对，个如果我说一不定要是找理由的啊，话，是吧？对，这是一定要找的理由，可能也对，就这样。但是也输的太多了一些。是，哎，这兰科杯他也是被淘汰了，对对，吧？也是不好。这个需要调整。但是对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范廷钰、党亦菲，是吧？范廷钰一方面这个亚军会是以第一名的成绩入选的，并且呢，他这个烂柯杯上面的前两局也都是在这个形势不利的情况下，对，这个一下子能够追赶回来。其实我觉得是，这个逆转胜啊，也是一种状态的体现啊。因为这一方面是这样，另外一方面，我们其实所看到的所谓的逆转胜，实际上在 AI 出现之前，形势也是接相当近接的，近的，对，现在我们就很是说多时候是没有。看着胜率。对，他没有定型的时候，给你个什么70、80的胜率，其实真正的说是已经就稳操胜券，离稳操胜券差得远了80以内绝对是还早，呢。啊，对，八十以内很有的接时候近。90级也就是一招的事情，是的，对，好的，那我们这个就先进入棋局好，啊。范廷钰这盘棋是范拿黑廷棋，钰黑棋，哎，对。这个小目下的比较多，这盘棋错小目，不是平行小目，那个像一个小目，这个摆的也像个小目。黑棋是二尖手角，跳过来。对，白棋挂，黑白棋挂，黑棋三尖对将，这个追加。是。实战中是经常出现是的，的，上一盘棋好像也出现了局部一个这样的棋形。那对，盘棋是范廷钰是飞压的一方，这盘棋他是这个爬这一方，爬的一方，对。被人家飞压这一但是这个太常见了，是吧？这个定型，经常出现。这个棋是不是也有下在这里的？看看这盘棋是这盘下在这下里在的。这儿啊。不清楚，这里的话，黑棋是不是有心情应一个是？他实战是跳一是吧？追求一下效率，他甚至于想飞起来。你如果假如白的缓缓的那么走一个，黑的还可以飞起来。但是可能白棋对，没什么心情在这里这补。个变化我估计也是定式化。因为这个局部定型很对，多，那么它随后的一些就变随后化，对，你这个子的位置，这手棋跟这手棋的区别，然后白棋下这手这黑棋的对，
应手之后的白棋的应手应该都用 AI 跑过了，我想。以他们这样的用功程度，我觉得应该都是跑过的啊。好，现在飞的时候白棋飞鸭。飞鸭。这里的双方好像是都有点契合了，是吧？契合。你不能，你飞鸭他也不会去爬。肯定是不能爬。他也反击。反击的时候。反击嘛，你肯定也不能硬了。这硬被他正好一藏，这个棋形就碎了。对，这个顺势。这个有冲，这个有断有拐，所以白棋是贴一个。贴一个。这是有必然性的，然后要搬进去了。对，如果你要黑棋如果长角长三三，我再搬是吧？对，黑的长三三你肯定搬，所以作为白棋来说，他也不能那么傻呵呵的先走一个，再去飞鸭，那时候黑的就不走这个，不靠了，这个是损了这两个交换，因为从里跟外的交换嘛，你现在没有手段了，长我就盖住你了。就这两个交换。太亏了，白的太亏了。白棋从实际上是亏的，是啊，轻易不会来交换。那现在黑的去随便下，爬也行，飞也行。所以他一定要等你靠的时候，白棋再来走这个。那么现在这个下棋就是这样，双方都针锋相对的。你现在贴呢就走不到了，他藏过来，白棋黑棋藏出来。这个时候是眼见是有一扳，有一扳，对，有一扳。但这个角上怎么定型？有一扳，它是这样，扳完之后啊，扳应该黑的会连着跟着你扳一下，是，肯定会扳。然后白棋怎么定型呢？对呀、啊，你问我，我不想回答这个问题，我也想问他们怎么办，因为我已经觉得很困惑了。这个这地方它是这样，因为你连扳呢，连扳之前也许要冲一个。冲我要也许啊，冲我要啊！对，你如果连扳，现在这棋，我觉得黑棋就把角上这个子吃掉。对，就吃掉。就吃掉，打吃我立的话，它就粘回来了。立它也粘回来，你吃，大概不大可能立这个不好吧？对对对。应该我就你吃两个还不活，这个白的其实挺痛苦的。是吧？这白的。就有一只眼，这是不是真不好？我也不敢说，但是我是喜欢下这个的黑棋。那么，那白棋假如说连扳，怕黑棋这样打拔掉的话，白棋要先走这个呢，又很不情愿。这个呢，黑棋也活得太干净了。对，黑棋就很厚了。这样，这个白棋也不满意。所以白棋扳完之后又不知道怎么下，两难是吧？两难，很难很难。嗯，所以扳完之后，实战是黑棋，白棋单下这个的。假如你扳一下，扳了再捡，再下这个，但是也不一定好。最起码我被我打一下，你下什么呢？这地方就比较微妙。对，所以它实战是单捡让你长，对，是单长好还是交换之后再？也很难。这我被打一下你。这样的话，以后有可能做劫是吧？白做劫，你是不是还是只能搬着走？对，我还是退回来。其实就是判断一下这个形状也哪个好。如果像实战一样，也是拆过来哈。因为你这个劫吧，就算你做着了，跟这个比，我小尖也能尖着。哪个好？不一定。不好说，目数来说。你接我走这个，一二三，哪个好？不一定。一二三四。不一定一定要搬，确实不一定要搬。对，实战他就没有搬，单尖让黑棋虎在这儿，反正这里就比较微妙的这个是吧？现在他搬一个，他退，再拆，白棋走这个，对，白棋转身了。白棋肯定刚才这个变化呀，冲了之后吃两个子，白棋觉得自己不是很满意。是。哎，接下来现在黑棋还是爬了，这个头已经这个头很还是爬硬了，但是很硬还是爬，还是爬。这时候他不是说，我觉得这个爬不是说是要加强自己，他是想攻击是吧？对，攻击的意味更强一些。好，搜你的根。这棋也是挺有意思，作为白棋来说，好像也很有跳的意思，是想要走的轻灵。不过呢，这个作为白棋来说呢，他更注重于这个。这个有个长，长完之后啊，我这地方是有冲断的，冲了断这个断这个都有断。对，
就是强调你这里气井的缺陷、哦、是还要追究你，所以他这个下的比较狠，长一起点一个、嗯、对，点一个也是顾及到黑白棋有个长的棋，对，这也是防守啊，对，没有个冲断，边攻边守吧，是，嗯，然后再拐过来、对，这个是双方的，对，这样子黑棋呢就自身是比较厚实了，嗯，白棋拆，拆二，当然黑的也行吧，嗯、也算满意了，嗯，就开辟新天地，嗯嗯，这个局面还早，嗯，对。是小尖，嗯，跳，有拆，是吧？这是，对，这右下角下了一个简单的定制，然后这里 B 这个毫无疑问是大场，嗯，挂一下小飞，然后这个，嗯。啊，这个、嗯、这个这个是我之前表扬他下来照我眼镜花，有一下他下来，我想这个黑的真下的真大局啊，这个给他思路就成空了。他在这里还是好一些，白的成空不那么舒服。对，正常就你走这个的话，我以后还有可能下来。对，嗯，这个有点太大方了、啊，对对对对对。我真想表示一下疑问，怎么这么局面的感觉那么好，走在这了，嗯，他还是下在这了。对。然后现在他跳在这儿，哎，还是对上边是有一些压力啊，嗯、对，压迫。这个接下来黑棋怎么定型也是，白棋怎么定型？对，不太好。因为黑棋啊，就是不太好走，就是边攻边守，这个脚有点薄，对对对，还是希望让白棋来帮助定型。就白棋想要定型做活其实很容易，对，但是不想撞伤这个脚是。我们看他实战，实战他是走这个了之后，这我的感觉啊是想拖一个算了，能拖着已经算便宜了、嗯、就现在就拖一个，马上拖啊，对，马上拖他大致也就是搬这边吧，啊、这个、对，那我就退呗，那你这个我还不满意吗？我脚里还有个断，你得补一个吧，你要是补的话，嗯，补哪个呢？虎一个是不是好一点，在外边一点、嗯、我想补我就补，再补一个吧，怎么样，活了，这个活的挺好的，挺好，活挺好。哦，不是太好，这又冲了一个点，再来看啊，点没手可以尖子啊，没有那也挺好的，挺好的，我觉得这样就行了，嗯、算了。以后就算看着你半张先手就算也没什么，我这还有半个头在外边生根了，我觉得好像应该拖。嗯，这个棋有好处，他还是不狠是吧？他不太可不想卖脚的位置、嗯、这个是吗？这个还是挺黑的，这个下法白棋啊。嗯，你看他是这样，然后我再胡，再胡，你这个他是要粘的，他我这是要出来了，然后我再脱先了，他不脱了、哦，他不脱了，他这个比较黑，他相当于抢一个先手，抢一个先手把这个拆过来。嗯，对，上面是大吗？下面我觉得还是有点怕的。他现在你看他实战就是打吃了啊、打吃之后如果说你粘我就冲了加是吧，这样好像已经有问题，我先把这边加厚，要出事儿了，要出点事，要出事儿，就是这边你如果搬的话我还有断了各种气质、啊、总之我们先把这个获利，就是说先压一下，就算已经贴在外边，像这样封住了，我就这么一见着眼位就不够了，已经眼位不够了啊，已经不够，所以说这千万不能接了，对对对对对，这不要随手接着。对，那其实黑的狠一点，我不知道单压这个是怎么样，不打一次一下。小范呢是觉得打吃一下有个够，对吧？不打的话，就说这边已经把看到他封锁、嗯，然后再尖是吧？对。直接来杀看行不行，他是打了，这个比较稳妥一些、嗯、比较相对稳妥，打了现在再白棋再来拖一个，白棋再来拖，啊，如果搬他就长退，对，嗯，能搬在里边吗？
很想搬里边，搬里边是一个转换，粗看一下，吃掉，吃掉吧，吃掉吧，哎，吃掉，接上吃掉。这个白菜好像也能处理，要爬吗？爬，爬一下。哎，我能打吃打吃，我就打不着，出来了。这样黑棋倒是也是完整哈，也还行啊，倒是也挺完整。但是白棋提掉，对白棋提掉，白的也很舒服，对活的也挺干净。可能这样看起来，这个拆过来不正好这个位置还不错？对，白的能打，能也能走这个，也有可能走这个，我就爬爬见合了，是不是？不知道这些什么东西，黑的也有很多看不清的地方，吃这个，黑棋实战是退了一个，这地方好像黑的太一点点缓，我觉得啊，对这实战黑的是就当白的拖的时候，他就退了一个。就是拖的话，这一拖白棋是活了，是吧？吃是吃不掉的，就是怎么定型的问题。对，实战黑棋这个单退是过于稳了，太稳了。他如果搬，当然也是，如果搬他就退，他一退，可能比搬这个外搬要好一点。搬的话，这边假如还对，有段有段，所以他想着干脆我就是退。假如不理搬的话，他退是比搬住要好。现在你看他退，实战也是退，那黑的就不会拐了。这个子比放在这儿好啊，对，肯定肯定肯定。黑的也蛮厚的，不过这棋，就是那就下成这样了。对，这样子定型是吧？但是这个白就感觉白棋这个配合还不错呢。对，白的如果走成这样，白的应该没什么不满意了。对。已经提前已经布局好了，这个挤一个挤的白的稍微有一点点难过，他现在这里掉了一手啊，这里这里掉着了，对，然后掉一个然后挤一个，对，也是适应手。如果白棋粘这个，那这个头变软了，对，变软是不是它都有软很多，有没有靠下来的这种变化，所以它实战还是粘住的，粘住就这个肋背是黑的先手，他马上断，马上把这个先手兑换了，一粒，踢掉，这里他不是要先尝一下再立是吧？不敢尝啊，怕他搬，哦，这地方白的早就想搬了，这地方不想搬呀，哦，马上就也怕走不着，走不到了，怕他搬一下，有道理。所以赶快吧，哎，上。这个地方是有利有弊的，它提在这儿，这味道是好，这边是厚的。就从目数来说的话，白的还是这个好。这个目数局部来说，这个目数最好。这样的话能够多一目是吧？对，目数最好。这个的话，你以后被人家拐进来，你这个目就没那么好了。是，但是现在这个情况好像总是想要的。总是提的，和那边还没有定型了。是的。他现在走这个。对，走这儿，这个感觉是要扩张这个中府的势力啊。中府，黑棋看着还是规模挺大的，这个，很有气势的。这个白的还能走到一下，还是很不错的。然后现在白棋打入了，打在这儿。他是浅削呗。要不黑的是应该是不会突过的。最没有力量的棋手也会这往外跳一下。需要对分段的。因为这个棋被这个棋白棋常常。顶顶，藏过来就行了。藏过来也行，往前顶也行。先顶也行。不是，往前顶了，我还要搬你呢。就是这个地方，整个的就这几个交换，这个局部来说，白棋不会获利。但是这个地方黑的花了一手棋在这，这两手棋的效率就黑的就很低下。对，白棋就完全可以这样下，没问题。这个黑棋肯定不会透过。这个小贩肯定不会这么下，他先在这里，这先加一个，这个也是先问一下适应手是吧？对，适应手。你是粘还是立？问一下。粘还是立？对，实战他是立，他实战是立的。立的话就有点余位，这地方一个靠。这边要断了，如果要补的话就
补着换只有接啊，只有接，只有接。然后他这地方就有一个靠，嗯，外围黑的就厚。对，那黑棋倒是也先问一下，也不亏，对，是吧？不亏，先问问你。白棋，但是黑白棋是立了，有可能是接后。对，他也这里一点都不退。有可能是接后，因为这个地方外边利用太多了，嗯、这个利。现实是这个好一些，对，但是外围黑棋变厚，嗯，那黑棋现在，并且就是黑棋很多劫财，黑的是拖了一个，嗯，黑棋拖一个，白棋是不是有点担心黑棋这么做劫啊？有可能打吃号以后做一劫，对，而且还是想接应一下这颗子，对啊，那是，他实战是就是长了。长他长地亏的很多，对，这个脚步，你正常来说都是搬在三三，搬不过啊，嗯、搬就是这个字起作用了，他有劫财了，对啊，他以后的每一步都是劫财，你知道一个劫都是不省的，两个劫，对，你怎么应啊？你还可以走这个，嗯、我三个劫，对，你要走这个，有可能，我还长也是劫，都是劫。所以这个也是白棋有顾虑、啊。但是白棋长这个的话很心痛啊。这绝不就这个棋有的时候啊在围棋中这样的情况也是挺多的。嗯、就这里得了一点嗯然后别的地方就送回去了。对对对你就有的时候棋手还往往会忘记。就记得我得的地方这个亏的地方就忘了。嗯。就是感觉、感觉心态或者自我感觉良好的心态比较好的棋手，就看见自己所得、自己所失的都看不见。就像这个，实际上这真的很心疼。这地方被他一挖，你看看，这全是一个角啊！哎呦，这个角太肥了。白的本来是大半个角，现在变成黑棋的角了。但白棋所得呢，倒是把这个角上的实力转到了。中府是吧？中府，哎，这是个炒肚皮嘛？这个炒肚皮不中府哪叫实地啊？啊，他搬这个黑棋捞的很愉快，这个捞的太舒服了，嗯，大捞一把。所以当拖的时候，很少见到是这种长的压过来的，总是很少，很少都是搬在脚上的，搬脚上，就是因为这个脚步实地，但是我觉得本局的话，可能白的也应该搬脚上。这个即使有劫，还要搬脚。这个下的太大局了，白棋，省了那么多的时控，断了两下，还算是比较好的一个棋吧。嗯，就是先断以后弄下来以后，这个扳是先手。对，好、哦，现在黑棋现在这边动出了黑棋是这样定型啊、这个是，就这个加之后就存在的手段，接上，加，长，顶，黑棋拐，白棋拐，对，这样子的白棋呢是把上边的这个右边的实力护住了。但是护住是护住了，如果护不住，他肯定不会立。是，他立了就是想这个结果，这结果以后实际上挺难受的。我长一个还有先手意味，你还得接。嗯，这地方，就本身来说，这个护住也不一定是便宜，是吧？对，不一定便宜，就是不一定便宜。你看，黑棋走这个，粘住。白棋拐，白棋拐这个，黑的也下得很灵活。对，他没有来虎，是吧？对，因为他一般以为会来围这个空嘛，这个跳进去。这个虎为什么不行？我实在没看明白。这样子护破为什么呢？因为你破这个黑棋破这个空，他扳住，他怕些什么？没什么特别怕的，我觉得。白棋直接搬动出好像没棋，是不是会在这边？哦，那不怕，也可以搬住，我觉得可以搬住了。下面有关系吗？下面就是拖了断，也没什么。你断有吗？断，我都可以退在这，或者不是我先搬一个再拖了断。搬一个拖断我长吗？没，应该没什么大问题。味道是有点不好，
但是没什么大问题。你要怕斑的话，摆起来的时候为什么不像这个呢？怕它是自己冲断，不大会啊。冲断这个我打了压住了，所以也送自己冲断了。也是会，嗯，这个。不过这其实也许一个是觉得味道不好，另外一个这边的空觉得它可能就算最简单的走，它也没觉得一定就大，就是这个地方是吧，搬一下。嗯。不过好像没什么道理嘛，白的要这么搬，白的也可以单的拖了搬也行，没问题。白的难道生的是想搬进来？这个棋能活？有一下打能压两个先手，看不出两个眼，是吧？没看，黑的，有点这个出乎意料啊。作为思路的连贯的话，会搬走。他是跳一个，然后他也跳进来，这个是互破。嗯。啊，这个点，这个飞点是对的。看着这个是先手，那么这个点就不可惜了。哎，跳回来啊，他就是没把这个带的空算在上面，对，他现在这里有空也行吧，可能黑棋觉得你这个点是个什么情况，点他不能给他度过，顶住，对，顶住，然后他敢长吗？长我接上，对，就是实战就这么下的，对，再贴，这个是应该是黑棋杀气能把白棋吃吧，挖，嗯，叫吃，粘住，他粘住了，没粘，白棋没粘，他是这样这个转换，五，哦，这个是一个很可怕的一个转换，然后黑棋这必须冲出来，然后再飞，这是一个，这已经被吃掉了是吗？嗯，不，他有一个靠他顶，被吃掉了。哎，这白棋现在黑棋现在是双这个，并这个，要吃这边。这边他一双不是走回去了吗？他不走这个是吧？他不能走回去吗？对呀，这好像可以。可以这么回去啊？不走回去啊！黑棋这个棋，白棋整体上是挺薄的，这地方有个打路，整体上很薄。嗯，整块棋都有问题。这里黑棋是比较厚的，是吧？这边比较厚。嗯，很厚了，非常厚。他所以他现在没顶，他其实白棋想连络是可以连回去的。我连回去的那边有问题，我觉得他靠这个，他可能不敢全连，他觉得这个这地方被黑棋打掉的话，对，他如果连眼位不够，白棋如果连这里的话，黑棋这弯是先手，对，弯先手，他这个自身的联络已经联络了，已经完整了，他这地方再一打你，你就很困难，所以他先靠一下，先靠的话他就可以断了，嗯，粘，嗯，然后冲，嗯。嘿嘿，再长，对，冲，他这个要吃一个吗？这个是先手，然后再团这个，他如果断就冲这个是吧？对，挡，这有一二三七。嗯，不，那他打藏出来就把你吃了，嗯，是吧？就是你这个断，吃了，你这个断，他就冲就把你一起吃了，吃了，打，你藏这个就行，藏这个就行，嗯，对，这三气这两气，对，嗯，所以这个也走掉了，本来这个先手还冲过来，对，啊，先交换掉。啊，这个就是一个转换，转换的话，刚才黑的空也吃的挺多的，嗯，啊，所以他好像白棋也是拼出一点名堂出来了，
它粘。对。粘上，因为不能就不能断了。你粘上，它提线手多大、嗯？这样子也吃的不小，白棋也吃的不小、啊。白棋吃的不小、啊。嗯。真吃的不少。吃住。这好像官子是。对，这个形成一个转换怎么样呢？黑棋铺是不是不便宜啊？黑棋吃了二四六。就挺大的，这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也将近三十亩。对，三十亩不到一点点。这边吃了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差不多吃了。但是过了黑棋的空，嗯，然后这边的白棋多了，这边多了三个子，也还是变厚了一点，稍微好一点点，对，不见得便宜，黑棋不见得便宜，黑棋不见得便宜，对，是。那白的现在是小尖，黑的挡住。对，还是官子胜负好像啊。嗯，没有什么，双方没有拉开差距。好像是这个转换来说，白的可能还可以。然后飞这个，飞出来。嗯，因为这一带呢，白黑棋是有一些空的啊，潜力的。白棋是要来破空。这棋他也不能随便走吧，随便走他冲了再冲有点破。对。黑棋怎么办，就这个飞出来还是挺大的，这个飞。嗯。啊，可以先把这个接一下。这个接着急吗，他接完了是不是就可以封住了，接完了可以封住，你说的对。你说的对。接完了可以罩住。嗯，但他没有走，他现在先点，还是要来，挺凶啊，看看有没有棋、啊、还是要来这儿来找找白棋的弱点。这棋如果被黑棋突围出去可不得了，白棋整块棋眼位不够，嗯，必须得把黑棋这个子吃掉，黑棋不能给他跑掉啊，不能让黑棋这个子跑掉、嗯、小尖走，小他没有小尖，他如果他小尖怕什么，怕下边有什么点，怕这个飞，怕这个拖啊，那个棋对好像二路飞就行了，对，有问题，二路飞他就不好办，不好办，嗯，二路飞就挺麻烦，因为你顶他顶起来，你就对顶这个的话他一顶着、嗯、这个不好连，如果说只能这么联络的话，这里边还有这种一路能够联络的味道，不好办，所以实际上他是顶。顶的话他现在点。点这个是命令型的。嗯。顶不知道看见什么了，他可以出来。对。这个尖基本上是先手是吧，尖的话你得走这边。我挤粘上。是不是确实是有点。但是我如果单加呢，他是下哪个，我是你尖是先手，在尖的尖有用吗，尖是不是只能挡这个，嗯，对，挡这个挺复杂，这地方我如果冲断算是先手，搬一个是吧，嗯，冲断你的锦旗，或者把这个接住。接住，对。或者我傻傻的。我还黑，反正白的也挺危险，确实挺危险。啊。这个头白的就有危险了吧。我打呢，打。打我是不是可以就接住。接住就行了。白棋切。我好像还可以尝一切啊，我怎么样。有点复杂，对，白棋，但是所以说白棋这地方是退缩了一下，白棋这个时候白棋退缩了，黑的如果还挡下去他就一夹要把你夹死了，就是现在不能再挡下去了、挡下去这个藏不了气，那就刚才这个尖还是要的，尖还是藏不了气了、对，所以他走回去他联络了，那大师也没，白棋也还好啊。白棋是还好，黑的反正总不亏啊。黑棋你看黑的现在走这个，他可以有气下了。嗯。这个也是先手啊。
挡住。挡住。嗯。先手是吧？这里。嗯。不走的话，这个打拔，先手打拔，所以白棋还是粘住了。这个打拔太大。啊，这个反正双方就这样的呗。那个白棋也还好，渡过难关。嗯。渡过难关。好，现在把这个封住。嗯，回过头来把这个封住，还是封住了，嗯，是吧？哎呀，这棋他怎么能走到这儿呢？这棋他怎么能走到这儿呢？这手棋什么意思呢？嗯，这不是有断吗？对呀，啊，这不跨就跨断了吗？这啥意思啊？吗？是出勺子了吗？可能是啊。冲是不行的。他这什么情况？冲断不行，冲断他可以打吃了扳过。对对。但是你跨不就完了吗？跨断呢？不是这啊，这个是什么意思啊？这被跨断了是啥意思啊？这不是这棋，好像白棋好像下法上挺多的，靠靠这种。是，他是不是有点觉得这个地方没想到黑棋能跨断他？不可思议，有可能吧？这有可能，但是不可思议的这个地方，他怎么会觉得这地方没有一个跨断呢？这个，突然出现一个失误吧？这个被跨断，这个损失好像有点大，有点扛不住啊。这个地方啊，白棋小尖好像也有，靠一下也是不棋，总比他这个是要强。靠他是担心什么呀？不担心什么？靠他也只能。连那个，他连还是围中央不知道，连我去守这个，这就看住了，嗯，没问题，这肯定是连过了。如果不连的话，比如说封这个啊，这封这个，但是被吃掉也挺大的呀，对，挺大、嗯。现在这棋好像黑的，要是黑的要赢我，我觉得我得好好点点目。那也有可能封是吧，曹郎？啊，有可能封黑棋，对。这样黑棋赢，我说是不是也有可能封啊？是啊，有可能封啊。因为你吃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九目也很大，也挺大。你们十目棋走这么，我走这个嘞。又十目棋有啊，这棋这个太奇怪了。那他还是有点绝对没有看懂，他肯定还是有点怕人家点这个。啊，我从他这个逻辑来推断的话，啊啊啊，他有点但他可能读秒啊，嗯，也许我想看看读秒，这个棋他没判断清这个，对，两个棋哪个好？所以首先后来不知道想晕掉的飞这个，不，这个一点就是完全损了嘛，完全损进去了。这时候再回头已经要下好几目，怎么回法？没有头可回了，哎，靠这个呢？靠这个我压呀，啊，对呀，嗯，你怎么回呀？没什么回的了，没有回头路了。我冲这个也行，当然我去冲这个好。没有什么回头路是吧？对，没什么回头路。当然你其实你也只有接，嗯，这样可能好一点。不，这棋好像输了，这棋你要断这个，我打只能吃这个小多了，我中间这目大多了。是是，你刚才中间目太大吃了，刚才说那样吃了九目，现在。嗯，六七八也是九目，嗯，但是黑棋多了好几目。嗯，对，你这个这步棋就送进去了，就送太多了。嗯，送太多了。这个哦，现在他先冲。嗯，这能打将打一下。嗯，那什么用啊？打将，然后呢？然后再冲。啊，那就没了。这样的棋他实在这个挺可笑的，像这个图形，嗯，这么下哈，没有啊，没有啊，我就说他这不是死得更多吗？小范啊，我这个棋真的吕向犯这样的错误，挡一飞，哦哦，挡一飞，挡一飞，对，我讲错了，对不起，挡一飞。哎呦，好，有点不可思议。
吃到这儿，你这个这明显这两气，尝这个吃这里不行。他实际上走这个，走这个的时候，他还先再吃一手，是不是就结束了呢？这气还下吗？粘上提掉。如果这还能下的话，刚才要白的就要赢了。嗯，这显然是那个叫啥？白棋亏了，相当于黑棋。梅花手术把这全封住了，是吧？差不多，有点这意思。嗯，有点这意思。这个亏了。对，亏了很多。好几目棋。亏了很多很多。这个几目棋在这官子阶段亏。不是两三目吧？不止，我觉得要差不多亏五目左右。那五目有点。嗯。怎么会这样？这棋有点不可思议。最后如果说还是西棋的话，三四目棋的话，三四目棋那刚才如果胜负在五目棋以内的话，那这个就致命的，致命是吧？致命，对。现在黑棋下哪里？这个失误也是不可思议，对，不可思议，嗯，可惜了，太简单了，主要是。这位现在的一线棋手，这个不应该犯这样的错误。对，黑的现在是不是就拐一个？不，党一飞和范廷玉好像他们亚运会选拔刚遇到过。啊，那盘棋是范廷玉赢了。啊，范廷亚运会选拔赛就输了一盘。哦，那党一飞也一直在下。没有，第一阶段的时候。啊，第一阶段。第一阶段。哎，现在黑的没下了吗？是这个下了，应该是黑棋下了、这个挡了吧？啊，这个挡，黑棋随时就是会获胜，就是说白棋会投掷扔负。对，不是棋，这个飞太不可思议了，啊？是啊，怎么会下出这样的棋？如果我们有时间的话，就看看当时的形势怎么样哈。哎，什么意思？断这个，得靠。没什么大棋哈，靠这个。这个黑棋，白棋可以粘。白棋可以粘，粘黑的也粘。这棋是不太行了，黑。我就把这个断掉，他把这个拉回来，这地方是要冲断的。这个不能底气，他就再吃回来。嗯，如果这样下的话，怎么样？形势如何？这个劫要不要判断一下？好像这个白这个还要被打赢似的，被黑棋。就这个断是吧？对，白棋要补回去。对，因为他这个时候搬箭什么都是。劫财，这叫吃是劫财，形势怎么样？我们要点点目吗？形势怎么样？哎，已经结束了是吧？结束了吗？好像是要结束，但没有看，没有公布。但是这个刚才这173手落子到这里的时候，已经白棋很久没有落子了。我们看白棋这块空，一二三四五十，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三二四二五二六，二七二八九三十，都是木。我这个重来一下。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二十一二二三二四二五二六二七二八二九三十三一，四一，四二四三四四五四六七十八十九五十五十四。这有54目。对。9 9 6 6 6 3 6 4 6 5 6 6 7 6 8 6 9 7 0。就像71吧。70目墙。1 2 3 4 5 6 10 6 7 8 19 20 21 22 32 33 34 36 37 38 39 44 41 42 43 44 45 46 47 58 59 60 65。哇，七十八六九七十七七二三七七五，一二三四五六七，对吧？即使
其实本来肯定挺不一定差，挺细的。你现在七十五，白棋有七十一吧？刚才如果说七十的话，七十五、七六、七七，一二三四五目，刚好是这个、是吧？对，很细。这不，我们这没判断清白的亏了多少目，这白的亏的反正是特别多的。现在来看，黑棋基本上是黑棋，对，那是现在这个。这个就不是细棋了，差距比较大了。但是就这一代究竟他亏了多少，如果把这个亏损刨掉的话，那当时应该至少是细棋是吧、对，至少是细棋，或者远比现在的这个状况要好得多，还是能收的。对对，所以这个173靠在这儿的话，我觉得是不是已经结束了？有，是有可能。因为已经很久没有落子了。很久没落子了、很久没落子。应该白的投资人负了，是可能是。但也确实下到这儿，根据我们刚才的这个形势判断白棋也是很难再坚持哈，想要挽回局面也很难。对对对，是、是的。这个对，有点不难。对党一飞来说太可惜了。这个是确实，这个其实几乎是就是有什么秒看见的，就是这个call。有什么错觉吗？这是？肯定是一种错觉呗，肯定是一种错觉。对，这 call 是秒看见的。对吧？怎么会？那盘棋不知道是谁赢了，我看看能不能看到。对，这盘棋不知道谁赢了。这个范廷钰九段呢，已经是晋级了决赛。哎，这盘棋、还没结束啊，还没结束，是不是还在下？还在下吗？就是刚才李轩豪和许家阳那盘棋，我看还在进行，现在说是，是不是好像 还是李轩豪形势好一些吗？很接近啊，说是半目胜负，哦，那还是比较精彩了。对，所以你看，曹老，你看它上面显示的这个胜率啊。就是白棋都99的胜率，但是他这个目差只有 0.5 目。那说明就是这局面就没变化。那李轩豪如果说没有变化，如果说又获胜的话，那就是两位这个亚运会的选拔赛，从预赛开始打的棋手，打到晋级了决赛，打到烂扣杯的决赛、全下马，劳模啊，全部下马，从第一盘就你看啊，是这样子，在衢州。到最后，他们的就这两位棋手，他们的日程就四月十号开始下亚运会选拔赛。亚运会选拔赛第一阶段是七局，第二阶段九局、十六局。这个烂柯杯现在是半决赛，就是从32强开始，今天是第四轮、这两个加起来就已经20盘了，对吧？加上后天的决赛就21盘，就是要在20天内下满21盘，对这样的一个概念。是的，对，这个是真是从头战斗到并且结束。不过这个就是有最近两位就爆棚的状态的棋手来进行最后的这本届烂扣杯的决赛，对，也是蛮有看点的，是、是的，那说明这个衢州对李轩豪和范廷钰来说都是福地啊。不管最后这个冠军花落谁家，对对 对，这个成绩我觉得其实还是应该都已经非常非常好了。对，是的。而且大家其实对这个棋手也好呀，爱好者也好，对亚运会其实还是比较重视程度比较高的啊。对，是的。这个综合性的大型运动会，对，其实围棋就进入过一回。12年前啊，并且那次我们中国队成绩很不理想，对，所以等着就今年我们翻身了，是，但是也是一场硬仗啊，对对对，韩国这个申真旭还是申真旭，还有女子的崔金，对，目前一般来说，他们两位是世界就男女排位第一的棋手。刚才范廷钰这盘已经结果已经公布了，范廷钰是。获胜，重盘获胜，就是靠在这里的时候，重盘获胜了。这个，当然对党一飞九段来说是很遗憾了。这个对，应该是勺子吧？勺子飞过来，勺子，我确信它是勺子。对，这个勺子，否则这再怎么样也不会那么下的。如果没有这个勺子的话，这个棋局还会漫长很多。漫长很多。这个是我觉得是一盘细，挺细的棋。对。另外一盘，我们刚才说李轩豪九段，他下完了吗？还没有下完。应该正常，他能够赢半步，可能就这样。是吧？想看结果是这样吗？半步已经也是赢了。还没有公布这个结果哈、但是这个是不是赢了呢？这个是，这对，这其实
我们很多棋友们应该也发现会有这么一个现象，绝大部分所谓的状态爆棚的棋手，他们在赢棋的过程中，或者走到今天，吕先豪也好，范廷钰也好，肯定有很多棋都是逆转胜。对，所以我们说叫这个叫什么？实力强，其实运气和实力，对吧？对，就是相辅相成的。对，还是运气、时运还是要有一些的。对，像小范的话，我是眼看着他最近的三盘棋，一般的意义上，不算今天这盘，今天这盘后面绝对也是搞不清了。前两盘也都是就平时不好的时候被他坚持下去。曹老也希望这个范廷钰继续把这个状态保持到围甲当中，是吗？不，我当然希望他就今年亚运会是比较确定的，能取得好成绩。围甲的话现在看不见什么时候下的。还不知道的，未知数。对，围甲的话，因为我们这个现在这个围甲的比赛好像氛围也有点小问题，没有主客场制了。是因为也是这个疫情的原因啊。就是大家都能够把围甲下掉就是胜利，不是就把这比赛消化掉。就是这样。所以说我们对成绩来说相对就没那么期待了。对，特殊情况。对。好的，那这盘棋是不是李正浩已经获胜了呢？还没有出来，看起来 看起来是获胜了。获胜了，对对，好，那我们今天的直播时间呢，因为也到这里结束，所以可能不能马上等到李正浩这个结果出来。好，看起来是应该半不获胜了。对，是的，好，那么这个衢州烂柯杯呢，也是今天是四强结束了，明天休息一天，后天将会进行决赛。我们后天呢也会继续为您直播这个烂柯杯的决赛。那么今天的讲解就到这里，感谢曹老，谢谢演播室，我们一起共同关注这个半决赛两盘精彩对局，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再见。